这是你妈花钱买了一个破货。这儿买的那么一个5块钱，我说5块钱这坏了这么一个，坏了这不这个坏了坏这些了，这不坏一绳儿，那没绳儿吗？2块钱。哦，2块钱啊！我说让我家老头回家弄，那不是使吗？哎呀，蒸了馒头，你搁这上省着粘不是？你这，哎呦，行，这你这讲还不够我的工钱呢。哎，你别说工钱不工钱，你2块钱你2块钱，2块钱，我给人刷一上午了。你说你花2块钱还买一破的，花2块钱，人家都买好的，你说买个破的，买好的5块，买个好的5块也得买个好的，这家伙这还不够我功夫钱呢。你看我缺那么俩绳儿，人缺什么俩绳2块钱，这都卸动了，我都给缝上了。缺俩绳今天这缝了给他快得半个小时了。我爸有这功夫，这够挣个2个20了都。家里上哪挣去？家里哪挣去？这家里不挣，歇这歇。你弄不是挺好吗？你看看，这绳一挂，蒸馒头。这家我给你看我给缝的，这我给人家翻过部落簸箕知道不？哦，您干过这个？嘿，我给人家那北边那村里都好几个部落都我给他长那个自行车带包上的。你爸爸给人家弄破了，弄簸箕，弄拐棍儿，什么都会弄，弄凳子。哎，他搁哪儿给人修了，人看看乐着呢。你看这给拴的怎么样？挺好，带吧。啊，干你甭说人头都不济，干活还倍儿帅。嘿，干活对不帅，叫你干你不干，我也不会呀。你不会你学呀。我就会吃。那嘿，就会吃。不赖吧？就这个，只有老一辈才有这手艺，年轻人都哪会这个呀？你看看我给缝老的，掉了我都不应该。嘿，你看看我给缝的，家具挺好啊，挺好。给我10块钱吧。给你一个嘴巴。给我嘴巴，那你得给我不说。得了，我挂上这正好是洗衣的，正好蒸馒头了。过年蒸馒头，蒸馒头什么豆包搁这不粘，让你编你可编不上来。你这你看这点东西值2块钱不值？值，全是竹子。你关键这料也得够着，是不是？对，全是竹子。那做工的料钱在这儿呢。要不说那人说2块钱是，那也得买个好的，也不能买个破的。我们家老头会弄，我就我们家老头会弄。你给我老头，你这可把老头豁出去了。得了，给你个赞。给我个赞，你给我弄点好吃的吧。这家伙，嘿，我这他妈白劳动一上午。那你吃什么呀？片汤做好了，赶紧吃去吧。我不吃了，菜汤，给我弄个猪肘子吃吧。这个不是2块钱的不值猪肘子。不值猪肘子这辛苦，我给人家编的，我给人家。得了，歇了吧，别干这点活包工了啊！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吧，要不片汤别吃了，该走了，2点多了，该走吧。我得吃饭，不吃饭我咋得休息呀？这家伙这把休息的功夫都耽误了。